你好，你要开锁了吧？嗯，是的。啊，就这个门是吗？啥问题啊？现在是？它好像没电了，打不开了。没电了？没电你为啥不找个充电宝去开呀？知道，但是懒得买了。买个充电宝才多少钱呢？好，这个灯亮了，你开吧。可以了吧？行，我给你把电池给你换了吧。好。我们也曾誓言今生要一起，你是否还愿意？好了，不过你这个门咋有点响啊？你看是吧？我给你修一下吧，要不？好，麻烦你。不麻烦，有点渴了，我喝杯奶茶再弄吧。今天出来开锁又出门消费了，不过这杯奶茶真不贵。我有美团团购9块9团的团咖啡奶茶快餐零食，千万每家9块9就够了。特价团还有更便宜的，在美团搜特价团9.9或点评论有链接就能团。这个完了全都有了，不用就亏了。美团团购店好多，省好多。哎，好，其他没啥了吧？这最后厕所的看一下吧。厕所门咋回事呢？你说？厕所门有点很小。啥情况了？怎么了？响也是这样响是吗？哦，是。你看，试一下，这样就不响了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好了吧？啊，可以了吧？